大家今天晚上来到加拿大中国妇女互助协会 Zoom 的直播间，我是主持人兼云上成人钢琴起步教学课程的管理员 Cynthia， 非常高兴为大家服务，希望我的服务能带给您快乐。首先呢，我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妇女互助协会。我们的协会是支持加拿大华裔妇女的机构，同时欢迎各位华裔女性、中老年朋友们积极参与我们妇女互助协会的各种活动，互帮互助。欢迎大家来浏览我们的网站 www.ccwaa2020.com 和我们的 YouTube 频道 CCWAA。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有我们不同课程的视频回放，同时也欢迎大家订阅。今天呢，是我们新一期的钢琴课，由我们协会特聘的 Lyrica 老师来教我们中老年朋友如何弹钢琴。首先，我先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 Lyrica 老师。Lyrica 老师是加拿大皇家音乐学院注册教师，是多伦多唯美音乐学院的校长。他有着20余年钢琴教学经验，有很多学生在各大钢琴比赛中获奖。那么在课程开始之前呢，我们希望大家用自己的真实姓名登录，为了方便大家在我们课程最后的10到15分钟问答时间来提问。第二呢，是希望大家在上课期间保持静音，而且最好打开摄像头，这样可以让老师的教学质量更高。接下来我们就有请 Lyrica 老师给我们带来今天的课程内容。欢迎我们 Lyrica 老师。好的，可以听到哈。那我们就开始哈，这个星期的这个成人钢琴课啊。首先呢，还是给大家做这个基础乐理的复习。第一个知识点呢，就是指法，右手五指，左手四指，右手二指，左手一指，右手四指，独立拿起来啊，好，右手一指，左手二指，右手四指，可以自己拿了，自己试一下，好啊，还可以啊，四指呢，大家呢尽量的啊，相信自己啊，因为也练了很久了啊。尽量尝试着啊，自己把它那个拿出来啊，让它独立啊。第二个呢是音名和唱名的互译，咪，咪是咪，G， 是是嗦，哆，哆是嗦 ，F， F 是发 ，Re，Re 是低，咪，咪是咪。C， C 是哆 ，F， F 是发 ，So， So 是 D。很快啊，很熟练啊，非常好。那我们下面呢是给大家复习的五线谱的位置，高音和低音呢我们混在一起来帮你们复习啊。高音谱号第二线，高音谱号第二线 ，so。低音谱号第三间，第三间。高音谱号一线下，一线下哆。低音谱号第四间，第四间是 so。高音谱号第一间，高音谱号第一间是发。低音谱号第三间。低音谱号第三间是咪，高音谱号第一线，第一线是咪，低音谱号第三线，来，这么快，高音谱号一线下，一线下哆，一线下，一线下来，低音谱号第四线，第四线是发，高音谱号下加一线。低音谱号第三间，第三间是咪，高音谱号第一间，第一间是发，对答如流啊，又快又准确啊，非常好。好，那么基础乐理呢就给大家复习到这儿啊，下面呢就是我们的实践的内容啊。
现在的曲子呢越来越有挑战性了首先给大家复习的就是这个 Jingle Bell Jingle Bell 这个曲子尽量不要死记硬背慢慢能够一边看一边弹，还要呢能唱出来是最好的好，来，妈妈准备好了就开始。今天弹的很从容节奏感都不错也没有错音就是唯一一点我还是要提的就是手腕断奏特别是咪嗦哆来咪那个地方还是要手腕要呼吸提落明白什么意思吗妈妈就是你不要手指和手指连接起来那个呢我们是下一个技巧这个技巧一定要把手链手腕手指能够分得开我们再做一次能不能一边弹的时候想着那个我刚才讲的这一点现在到了米索拉咪了好那不要弹了不用弹了不用弹了我这个我转过来然后我来给大家弹一下区别你看你弹的咪嗦哆来咪是这样的是不是这个不是连奏这个是你要断是这种弹你说的原因的对呀、现在右边断开了但是你左边呢它只弹一次就够了左边你不用跟着右边的每一个音去重复左边你就弹一次然后你就把注意力呢你的眼睛的注意力应该是放右手上对吧那再重新做一下看右手旋律对在这第三小节No 搜叉就不用弹了对吧左边就不用弹了再重新来再放松一点你看你手又翘对了预备起然后呢你想好了干哪个手右手对呀、然后这个咪就应该一起了这个都应该是想好了再做太棒了非常好哦是的就是这样弹你看一个弹一个看一个弹一个我要把它都死记硬背下来再从头来一次从头做一次你还是没有看书，你现在都是一片脑子一片空白。
这里左边是一指啊。左手，我说的是，左手，一指大拇指啊。Yes， 对的，然后别这么快，你要想过来。后面就稍微好一点了哈，但是呢还是不能做到就是一边看书一边弹琴，那眼睛呢还是会东张西望，他还是总是看手，但实际上你看手呢只会影响到你去 focus， 就是你的专注力，你会乱，对吧？你思路会被打乱掉。那弹琴呢，大家学的越久就应该体会到了，其实是脑子在先，手在后，对吧？啊，先动脑子，先把思路捋清楚了，对吧？啊，每一步眼睛该干嘛，对不对？要有一个啊，信息整合，先把这个所有的信息整合清楚了再下手。 OK，再来一次，速度呢？你不要咪咪咪，不要这么咪，你不要这么草率。咪咪咪 two， 你现在就是要放松，为什么要紧张呢？对吧？你就是这个是你的休闲活动。重拍啊。你其实就是紧张，你都可以做到。不要着急，不要去那个什么那个，去想象那个速度，就是去把这个用这个速度呢来限制了你很多的那个思路啊。哎，我一定要跟老师弹的一样快啊。这个呢，判断，就是一个误区，就走入了一个误区。啊，你要先理清楚了老师能做到的思路，你再去拼速度。大家一定要切记这个啊！当你没有思路的时候，其实你做任何事情都是慌乱的，都是不自信的，对吧？你都不能特别从容、特别清晰的表达出来。那么你弹琴也是一样，你总是你看有的时候漏二拍呀，对吧？有的时候错指法呀。就是还没想清楚呢就下手了，对吧？教别人 OK， 行啊，那我们这个呢就先给大家复习到这儿啊，一会儿我们听别人谈啊。好，那么我们下一页又是和弦了。和弦呢三个音弹的齐不齐啊，这个呢也是到了第二周了。我们先来做左手，两拍两拍四拍，行吗？哆咪嗦哆咪嗦。
咚。呼吸。两拍。重新来啊，重新来，预备起，数吧，数吧，一点，一点，三，四，呼吸，咱俩的区别就在这儿，你的总是下不去，你的抬呢？哎，抬，但是你抬的是平的，你是不动手腕的，那就不对了，你就不够放松。但是今天弹的呢，比上周确实好，特别齐，三个音全出来了，对吧？不像上一周呢，有的时候会漏一个音哈。我们再做一次啊，来，再放松一点。你首先哎，就是这么低，然后呢，再呼吸有一个起伏，然后再回来，然后再呼吸，明白了吧？啊，好了，预备，起。四呼吸，三手往上下去，呼吸，三四，好，再反复一次。这一遍呢做的哎特别标准啊，这边确实做的很好啊，大家呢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有进步了啊。那我们现在换右手啊，我们中国人比较擅长右手啊，右手会比较灵活一点啊。我们看看妈妈右边怎么样。好，来放松，对，你低下去你就是跟白键一样高。Yes, 三四，三四，嗯哼，好啊，我那个稍大家应该看那个妈妈那摄像头看得非常清楚哈，她呢还是会用到这边的动作，这边动作大臂啊。胳膊肘的动作还是会有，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哈，它这个是错误的啊，不要用这儿的力气，都是手腕，都是手腕提落。OK， 妈妈你再做一次啊。没有，还没有完呢。Wow. 嗯，再来一次。Okay, 好，你自己有没有体会？你弹琴右边的时候，永远都是先动你的胳膊。你一定要体会那个方法啊，不是说我把这个三个音弹出来就完了，这个三个音怎么能弹清楚，你得琢磨这个事儿。你这个位置永远是不动它，是动这儿。先动这儿，先动这儿，不是先动这儿。
尽量的不要这儿动，对，就是这儿动。Yes. 就是你使劲的那个范围越小，你的犯错几率才越小。对，越来越好。就是你要下去调整，然后再做下一个，完美。松下去，对，提落呼吸，呼吸，越来越好。对，对的，大家有没有明显的看到他的这个这个胳膊的一个变化？现在胳膊动作就越来越小了。对，它只是手腕在动，但是手腕你要完全落下去，落得再低一点，对，然后再提，就是再收一点，小指不需要特别的高 ，OK， 四指别直，要弯的，你就不会把四指摁下去了。大指的这个力量再多给一点，你是多往这边走，而不是往你的。小指压，你这儿一定得动，你不动这全死的，知道吗？对，好点。那你要调整一下股四指，把四指松掉，哎，然后再来做下一个。是不是有进步了？这个就有进步了，对吧？一定要做调整。调整，然后稍微啊，可能那毫厘之间都挪一挪，再来做一个，这个就越来越好了。嗯，对呀，对的，对的 ，yes，yes， 挺好啊。那右边呢？反而没有左边做的好。啊，这个情况呢也是很普遍的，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中国人哈，右边的力量很强大，特别强大，他就会呢，想办法使劲儿，所以这个使劲儿多了也会影响他的那个就是弹奏的那个准确度，啊，所以一定要不多不少的恰到好处，好吧？啊，这个呢。还得要再练练右边啊。现在我们做双手，双手，双手，对，两拍，两拍，四拍，两拍，两拍，四拍，两拍，两拍，四拍，嗯，都是一模一样的，一模一样的音，一模一样的指法，但是现在是一块儿弹，对，不先弹这个吗？再弹这个？那是这个呀，这个是分开弹。这个有大谱表就要同时弹呀、哦、同时弹，对呀、啊嗯、那可你就放松就行，你别一学什么东西就有负担，就是心理负担太重，这是把你收两拍，一起抬，一起呼吸，你不能一高一低，那你落的时候，你的声音能起吗？下去，左边这手腕也没下去，对，三四，你现在眼睛看书，还是那个啊，那个讲了无数遍了，就是你的眼睛哈、啊，你总得要有一个 focus， 你不能啊，到底是看哪儿看？
你不能出现这个状态，这个状态就说明你是完全没有章法的，对吧？现在都告诉你了，该看哪了，对不对啊？从头来，都二，都二，都二，三四，然后都，然后都，后面什么了？给你看它的哪种？三四，然后。现在你看我做一次啊，你看我做一次，你看我摆的时候，我这个胳膊是什么样的，我弹的时候胳膊还是什么样的。对吧，你胳膊不要这样架起来了，好像哎，好像我自己多有范儿似的，没有的。 OK， 弹琴就是越优雅越简单越放松。好，你来。你看，你一上手都是准备，怎么还这么准备？对，这两边，对，你看你现在，我一推你才进去，对吧？肩膀下压，放松，对。特别漂亮，特别漂亮。马上人就提拔了，气弹的也好，你这还有一个两拍才是四拍，你又转了一圈那个眼睛，你就这儿这儿盯这儿，然后盯这儿盯这儿盯这儿，你的目光总是不坚定。再来。再来一次，对，都二，不要抬手，你的位置都是对的了，特别漂亮。是的，对，你就多放轻松就行，别动胳膊肘啊，手腕，比你东张西望弹的好。嗯，对呀、啊，你就是要相信自己可以。嗯。啊，就是放松，好吧、嗯？这个右边还有点比左边紧张。嗯嗯，这个你单手练的时候，右边也有这个情况。嗯，好吧，回去再练练啊。哦、嗯，好，现在大家都可以放松放松啊，手腕。那今天呢，我们就要讲这个了，对吧？上周我们没有讲吧？没、嗯、有，没有讲这个啊。啊、嗯这个曲子呢，一会儿我们弹右手的时候啊，大家就知道了啊，哎呀，我们耳熟能详的一个小曲子啊，都知道啊。那我们弹呢，我们怎么弹？我们先去分析这个乐曲啊，哪个手更容易？妈妈，你觉得哪个手？你觉得右手？为什么右手更容易？右手这么多的音呢，你就是这样一乍一看、哦、乍一看是左手，对，左手比较简单，对呀、嗯、就是这么简单的去判断它啊，一看哎，左边音非常少，还有一点的是什么呢，左边都是重复的，哆咪嗦都是哆咪嗦，对，都是哆咪嗦，你看你现在就在做分析的，就是特别理性哈、啊、弹琴你一定要理性啊。对了，这不就分析好了吗？然后呢，哎，左边呢有一点新的东西，我们没学过，没学过呢，我们今天呢就教一下大家啊。大家看一下倒数第二小节和倒数第一小节，在第三线的上方出现了那个黑色长方体，这个呢大家要记一下中文哈，叫二分休止符。二分休止符是这个，这个 half rest， 对，对，就是这个和这个都叫二分休止符。对，二分休止符，二分休止符，
休息两拍。就是呢，不用弹了，这两拍呢，咱们就完全哈放松了。OK， 所以这样一分析的话呢，最后两个小节的左手，每一个小节只弹一拍，而且都是单音，是不是这样？我们一去啊，一去看，那么左边太简单了。和弦呢，虽然是三个音一起弹，但是每个小节呢，全都是一样的。最后两节呢，是两个搜，是不是左边就很容易就整理清楚了，嗯、对吧、嗯嗯？那我们整理清楚了呢，我们就把它先做做预备练习，先把它弹奏的内容我们就把它搞定，好不好？啊，好，来，那左手先来吧，左边。是光弹这个还是弹这个？从第一小节开始，都是哆咪嗦吗？你刚才不是自己都？1 2 3 4眼睛看第二行。然后空一拍，对，然后搜，手腕抬起来，呼吸，搜，一指，然后又休息了，空空，这是空两拍，再空一拍，再空一拍，还有一拍的四分休止符呢，像曲线一样的，四分休止，对，像曲线一样的，这个、对对呀、啊，这个还要再空一拍，对吧？哦哦，这个空完一拍，这个再空一拍，前面那空两拍。前面哦，对，前面对吧？今天学的嘛，二分休止符、哦、是不是空两拍？哦、对，那就从这儿弹。好，第二行，你呢就注意不要看手，你一定要养成这个习惯。空，松，然后空空空，然后手腕提起来，呼吸。手腕下去下去，对了，你现在是对的，非常好，手腕再低一点，手腕低一点，对，这不就都对了吗？这儿空吗？这是空两拍，空两拍，然后那个曲线空一拍，然后弹一个音，后面再空两拍，好，松一拍，对，松一拍，再来一次第二行吧。三四，然后空，好，呼吸，搜、yes， 空空空，再呼吸，空，你说空的时候手就要松了，对吧？再走一次，再放松一点啊，你还是呼吸的时候这个手腕比较僵。空搜搜，三拍空空空，然后呼吸，空空 ，OK， 好，我说一下问题哈，可能我们就是中老年朋友都有这个问题哈，年纪大了，对自己的信心呢就有点不足哈，妈妈也是反反复复的要去看自己的手。还有呢，那休止符的那个控休止符的那个方法哈、啊，我再讲一次哈、啊，你是原地手就松开了，不要悬空。如果你悬空呢，你就会给心理造成压力，因为你一抬起来了，你就面无边界感了，对不对啊？你就不知道哎，我手是那个左往左边了，往右边移了。对不对？所以切忌悬空哈、啊，我做一下哈、啊，我做第二行啊，
二三四，空收，空收。大家能看明白了吗？你看我的习惯永远都是一个手弹一个手拍啊，这样的话呢，你的节奏音高，你的眼睛去识别音高，然后右边呢去帮你校对你的速度节奏，所以你就会确保你万无一失。那你刚才呢做那休止符的时候呢，如果你原地这样收掉你的手呢，你就完全不用担心我下边抬手会出圈弹错音，对不对啊？但是如果你休止符你是这个状态，这个就不保证了。你看我也没看我就碰到错音去了，对吧？因为你悬空真的是不好说，千万不能悬空哈。妈妈再做一次啊。对，放松是这样。嗯，然后走。能不能别看手？我看那个。你的手指都是有触感的。我现在是用一个手指、两个手指、三个手指、四个手指，我每个手指都接触你的时候，你是有感觉的，对吧？你也是一样，你手指是大指弹了、二指弹了、三指弹了、四指、五指。你哪个手指动没动，你得要去感受它，你要用心里面感受，而不是用眼睛去感受。完美 ，perfect 啊！然后控制、，yes， 然后手腕呼吸，非常好。然后又收掉 ，yes， 控，好，手腕呼吸。你这遍做的太完美了。非常完美，而且目光坚定。我没感觉。你没感觉，但是我们那个旁观者清，对吧？当事者迷。咱们旁观者真的是看得非常的清晰。你的手型也好，你的手指弹的三个手指特别干净。你所有的休止符拿捏的分寸感啊，简直太完美。真的，我不谈了，让别人谈。你这就太谦虚了，你一定要趁热打铁，把你刚才好的那个再复习一遍，巩固一下。再来一次啊，来。空，好，呼吸。Yes， 还可以。就是一定要想清楚我下一步该干嘛，想不清楚也别用眼睛去替代脑子，一定要记住我今天这句话啊，就是当你想不清楚的事儿，你的眼睛是只能观察的，它是替代不了脑子去思考的，所以你们用眼睛去东张西望解决不了任何问题啊，那只能是就是说特别无助的表现，对吧？一种外在无助的表现。一定还是冷静下来，该脑子想的脑子想，该眼睛观察的眼睛观察，一定要对号入座啊，大家啊。好，左边呢没有问题了吧？嗯，没有问题了。嗯，那我们就来看右边哈。右边呢，你预习了吗？预习了。妈妈是特别乖的啊，特别好学生的那一种啊。你预习了，你有没有去唱啊？有去唱啊，非常好。那我们带着大家呢先去唱一遍啊。我不建议大家一拿到新曲子呢就开始上手弹。大家看多少个音呢，是不是密密麻麻的啊？每个小节每一拍都有音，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呀，大家呢要求稳求准啊，不要求过瘾，是不是啊？过瘾就完了啊，咱啊利利骚骚弹完了之后咱错对不管了，这个就有点不负责任了，对自己，对吗？啊，
咱们呢还是前面试唱试奏做好了，再去要求我们声情并茂，对吗？啊，好，我们带着大家唱一次啊，预备起。是先这个呀，这是第一拍，不是这刀弯了不得空吗？空，咱们不就是下面有旋律吗？下面那个这个第二拍就是左手的，不是你这个刀弯了以后不空吗？你听我解释哈，你听我解释，每个小节都是四拍，对不对？每个小节每个手都是四拍，你不能先把右边右手的四拍弹完了再去弹左手四拍，不是这么思考的。 OK， 咱们就看这个倒数第二小节，倒数第二小节第一拍你告诉我是哪个手？左手。哎，不是，第一拍应该是右手。对呀、啊、对呀、啊。好，你告诉我第二拍是哪个手？第二拍是那个这个左手。对呀、啊、这我不就已经解答完了吗？你这个其实呢就是右左右耳、哦、明白了吗、嗯、那个休止符呢它其实就是让给我们左手弹呀、哦、你不能停完一个休止符再去弹左手，那不就变成四五拍了吗、哦、明白了吗、哦、永远这个小节你一定要你的确保就是它是四拍。OK， 你得保证它四拍不变，不管它里边的休止符有多少，你都要算清楚了。哦，我的右边空了，那我就左手弹，对吧？那我左边空了，我就右手弹。你看这边，这空两拍，你不能空完了之后你再去加这个右手，那就是多少拍？明白了吗？啊，所以这时候唱的时候呢，我们就是。哆嗦哆二，哆嗦哆二。所以啊，大家，那你看看我们经过这个啊一遍，是不是大家又有新的认识了？如果你不去唱它，你在弹的过程当中，你就其实就是没有思辨嘛，对吧？你就没有思考的这个过程，分析的过程。这样呢，你整理清楚旋律了。那我们听完之后是不是大家哎都觉得这不就是两只老虎吗？对吧？啊，这就是啊两只老虎这首曲子啊，非常熟悉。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就右手就可以弹了。那最后两个小节呢，你的左手可以就是带着它一起弹那个嗦啊，你的和弦可以先不弹。和弦就先不弹，我们就是以右边旋律，对。左手嗦嗦嗦，然后右边哆二，你那没有 hold 住啊，你要保持。然后左边右边哆哆，然后左边嗦嗦，然后右边哆二哆二。对了，特别好，再来一次啊！你看你今天弹的这个呢，你要比之前的就好多了，你的眼睛不乱了啊，
眼睛你不需要瞅下面，对吧？你位置没有变。嗯。慢一点，再慢一点，轻一点。你的二要保持啊。还是右手，然后手左，然后右手抬手腕，抬手腕，别动胳膊肘，别动胳膊肘。抬手腕是？抬手腕 ，yes， 非常好，我特别喜欢你自己在那儿叨叨啊，抬手腕啊，别动胳膊肘，对吧？你自己要提醒自己，然后你就做得非常好，谢谢，你就不出圈了，让别人做啊。谈的挺好的啊，那那基本上呢，我们就教完了这个曲子啊。那我给大家呢，整体来做一下哈，嗯，好啊，和弦呢要和你右边的第一个音要同时弹，这个并不是很难啊。大家来看一下啊，我呢弹的慢点，我都不敢给大家弹快啊。弹快了你们也会跟着更快。好，来，预备起，弱一点。那么这课呢我们就学完了啊。那大家刚才听的时候有没有听到我弹的那个 dichotomic sign 啊，重力记号啊？那第一行呢我弹的比较轻，第二行呢我弹的就会重一些，对吧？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第一行呢有 soft 那个 p 的记号，第二行呢是那个loud，对吧，是那个 F 的记号。所以呢大家呢在弹奏音高长短都没有问题的情况下，我们要考虑，哎，我的情感的这个强弱的控制，好吗？好，那你不弹了哈。那这个曲子呢我最后呢再讲一下最后两个小节，好吗？最后两个小节的休止符也有很多很多的错误情况出现啊。我来给大家再弹一下最后两个小节啊。好，大家看右然后左，大家有没有看到我松开右手了？可能呢这个在线上哈是特别很难，特别直观哈，因为你不可能俯视哈，所以你可能看的不太准确啊。那这个点呢我再讲一次啊，右左，你在落左手的时候你的右边是有休止符的，你的休止符有没有松啊？或者是你的休止符好多同学就悬空了，这个时候就错误了啊。我们再看一次啊，哆嗦，收掉你的大指，然后再提手腕，哆，看到我的左手松开了，对不对？我的左手没有这样，那这是悬空了，对不对？然后二，好，然后又是右，好，左手的时候我右手把大拇指松开，
好，这时候我右手提手腕的时候，落的时候，我收了大拇指的左手，左手大拇指。这个地方有好多的细节，休止符的频繁出现啊，这个呢，大家一定要能经得住考验 ，OK？ 所以要细心的去练练休止符的控制。这课的休止符特别多哈，我们原来的休止符呢，一首曲子可能就有一次啊两次，对吧？那你的控制呢会轻松一点啊，你就收你的松开你的手就完了，对吧？直接一收。那现在一多了呢，就会容易乱了，你就会容易悬空哈。所以呢，这也是这课的一个容易出错的地方。好吧，休止符的练习啊。好了，今天呢我们的这个讲课啊就到这儿了。大家记一下日期，今天呢是5月28号。大家结束到19页的第一首曲子啊。好，下面呢我们可以给大家这个开麦了，大家可以提问了。